南无达萨巴伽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南无达萨巴伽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南无达萨巴伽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巴底拉，阿巴底拉。五戒的功德，首先我来解释一下这个戒，巴利语西拉。譬如呢，布施的时候呢，内心里面会升起的是善心；而我们持戒禅修的时候呢，内心里面也会升起的是善心。布施就是你要去把物品呢布施给对方的话，就有功德。布施是给予别人。而持戒是要持守，持守好身业，持守好口业，凡是有持守可以获得功德。虽然是说要持守好我们的这些身业跟口业，也必须呢也要持守好我们的意业。我们观世内心里面呢升起的是意恶业，也不会造成犯戒的。由于呢是意恶业缘故，假如呢做出的是身恶业的话呢，那个时候就会犯戒了。由于呢是不善的内心、不善的意业，所以说出了不善的言语的话，也会犯戒的。观世内心里面升起的是意恶业，不会造成犯戒；但是呢，促成的是身恶业、口恶业的话呢，那时候就犯戒了。ปฐมาอุซงปานาติปาฏาตุรวะอัตตะโกมะตัยยะภูมะตัยยะภูโซบะ我们五戒当中的第一条戒是远离杀生ปานาติปาฏา这个是由戒律来制止的一种现象。譬如说各位呢是想吃一条鱼，于是各位呢去钓鱼捕鱼甚至杀鱼呢，一切都是呢来自于想吃鱼肉的贪。这个贪是所谓的意恶业，由意恶业呢促成了各位的一种钓鱼杀鱼的身恶业。另外一种的现象呢，是他杀死一个人并非想要吃人肉，原因在于是内心呢是对他有结仇的愤恨之心，也就是嗔心。由于呢是有这种意恶业，导致呢是做出了杀害的身恶业的动作。而有些人杀生的时候呢，内心里面根本不晓得是杀生的这件事情究竟是好或不好，无法辨别，非常的无明，因此他就杀生了。这就是所谓的呢，是以痴心意恶业而去杀生了。简单而言，就是以贪心、嗔恨、愚痴之心呢，杀害了对方。凡是呢已经做出了杀害的动作，也就犯戒了。假如各位呢没有做出这种杀害动作呢，是不犯戒的。好比达斯鲁辛塞天马波，在这里呢，进一步的要向各位做一个解释的是，我们有的时候呢，内心里面呢是非常的愤怒，想要杀死这个人，但是呢，各位实际没有做出杀害的动作。是没有犯戒。那么另外呢，是内心里面升起的是贪心，但是呢各位也实际不会做出这种不善的动作，但是呢内心里面升起的是贪心嗔心的情况之下，内心里面是有不善法。持戒的界限呢在于是身业以及口业，凡是呢意业上面升起的是不善的念头，倒也没有犯戒。
但是呢，已经是超出了意二业的范围，已经做出了身二业、口二业的话呢，是超出了犯戒的界限了。在五戒里面呢，是有一条远离妄语戒，穆萨瓦达维拉门尼塞卡巴丹萨玛蒂亚密。那么呢，什么时候会犯说妄语戒呢？实际呢，是说出了不真实的话的时候，当下是犯戒的。假如呢，内心里面呢早已计划说出妄语，计划过程当中还没有呢触犯到戒律的，一旦呢开口说出了不真实的话的那个时候呢，是已经犯戒的时候了。说出妄语的最根本的原因呢，是有的时候我们想要获得一个物品而说出了不真实的话，那就是因以贪心而说出妄语。而有的时候呢，是起了嗔恨之心，难过之下呢，说出了不真实的话，那也就是因以嗔恨心而说出了妄语。举一个例子来说明，假如有一个人问了你要走哪一条路呢？两条路让你选择出一个正确的道路，其中一条路呢是崎岖不平，走了脚会受伤，而另外一条路呢是比较平顺平滑，但是呢你对他是有嗔恨愤怒的情况之下，你想要呢是伤害他，于是你就指着说这些崎岖不平的一条路，身业嘎亚感骂，口业我即感骂，意业门罗感骂，身口意业当中跟戒律是有相关的，就是身业以及口业。当各位呢犯戒的时候，身业、口业、意业当中就会呢已经有两种业了。比如说呢，做出了杀害的动作是身业，它是有犯戒的，但是杀害的动作来自于是内心的一种不善的意业，所以呢，这个犯戒的当下也就已经有的是身恶业跟意恶业。那么重复而言，就是光是一个意业呢，不至于犯戒。Buddha Sasanam Buddha Sasanam Jiran Deidadu Jiran Deidadu Buddha Sasanam Buddha Sasanam Jiran Deidadu Jiran Deidadu Buddha Sasanam Buddha Sasanam Jiran Deidadu Jiran Deidadu Sa